港舞蹈团体联会制作及演出，并联同内地同埋本港十多位舞蹈编舞家共同创编嘅大型舞蹈师丝路流金，今晚得到顺利嘅进行。我谨代表舞联向支持同埋帮助今次演出嘅朋友团体，特别系康乐及文化事务处，表示衷心嘅谢意。舞联主席陈喜卿先生，副主席兼总导演罗宇威先生，作曲家郭迪仁先生，编导张守和先生、何浩川先生、张元春先生、韩国耀先生、黄小云小姐、刘佩红先生、杜少良先生、黄恒。